上集说到，小波与娜娜的孩子已经孵化出2个。早一天破壳的大宝已经开始吃东西了，给你们点赞加油哦！红隼产卵大概每隔2天就会产下1个，而孵化间隔时间则会1天1只。小家伙们这时候除了睡觉就会张开嘴要吃的。得益于娜娜的完美呵护与小波的勤劳捕食，6只红隼宝宝们都相继破壳而出了。因此抚育孩子爸爸妈妈总是最辛苦的。突然巢外又传来丈夫温柔的呼唤声，6个宝宝每天要吃掉1只老鼠，而成年的小波和娜娜至少各需要3只。当然，这种小雀鸟4、5只都不如1只老鼠的肉多。这6个孩子对于夫妻俩来说实在是压力很大呀。见小波忙碌了一整天，娜娜心疼的让他自己先吃点吧。而小波叼着美味的食物若有所思，最终他还是决定把老鼠先藏在一边，留给老婆孩子吃，自己则会抓些虫子蜥蜴简单果腹。果然到了下午，巢里的食物吃完了，娜娜饿得焦急地催促起来。在附近休息的小波赶紧钻进屋里，他探进巢中仔细观察了一圈，确认了这里没有其他安全问题，这才拖着疲惫的步伐转身离开巢穴，去将那只早上藏好的老鼠叼了过来。见丈夫很快带回了食物，这让娜娜很意外，她连忙跑到跟前小心翼翼地接过，可转身看了看嗷嗷待哺的孩子们，娜娜还是打算自己先饿着，让孩子再吃点吧。这让门外的小波心疼与愧疚不已。疲惫的瞌睡一扫而空，小波又开始打起精神来了。在接下来1个下午的时间里，小波至少带回了9次食物，看得娜娜都开始心疼了，生怕这家伙会累坏自己。她决定亲自出去阻止小波。就这样，娜娜与小波的抚育生活平凡且幸福。破壳10天后，父母都能外出了，但是老6明显过于虚弱。由于孩子们数量多，最大的幼鸟会争夺到更多的喂食，而破壳最晚的家伙往往不容易抢到。这可怜的家伙被哥哥姐姐们挤得摇摇晃晃的，像是会随时倒下。您认为护林员应该干预吗？最终护林员还是忍不住出手了，但是这样人工干预的弱者不会再放飞野外，因为等他能飞的时候没有跟着父母学习捕猎，当然也丧失了野外生存能力。在孩子们破壳15天后，身体不但长出了厚厚的白色绒毛，还喜欢整天扑腾着小翅膀呢。不过这样的运动宝宝们可要轮着进行啊。不一会儿，在宝宝们眼巴巴的盼望中，爸爸回来了。此时的小家伙们已经不需要妈妈一点点的喂食了，爸爸妈妈会源源不断的给他们带回食物。俗话说，半大小子吃穷老子。田地间到处可见娜娜和小波忙碌的身影，大地充满了生机与活力。宝宝们破壳20天了，身上的绒毛愈发浓密，且颜色开始变深。当然，大部分时间宝宝们还是在等待食物中。慈父小波匆匆放下食物，顾不得多看孩子一眼，转身又飞入了田野中。不一会儿，妈妈回来了，可是这次只带回来1根蚯蚓。这边老6在护林员的照顾下，虽然长得慢，但活了下来。娜娜顾不得清理爪上的泥草，又匆匆外出捕猎了。显然，蚯蚓并不合宝宝们胃口，都在眼巴巴地盼望着爸爸能带回好食物。破壳18天的大宝已经钻出了飞羽，好在爸爸妈妈共同努力，带回来1只美味的老鼠。大宝飞快地抢过食物，跑到了一边，他会优先享用美食。最后，兄弟姐妹们会一点点地撕扯着吃掉。
终于，宝宝们都吃饱了。观众朋友们，您学会了吗？第22天，护林员叔叔再次上门了，宝宝们被吓惨了。原来这是给宝宝们戴上保护铝制脚环呢。当然，在外奔波的小波对这一切并不知情。虽然很生气，但小孩子们哪有什么烦恼呢？不一会儿，大家就睡着了。直到爸爸再次带回了食物，这时刚刚的不快早就抛到脑后了。破壳第23天，宝宝们除了长出了更多的飞羽，变化并不大。第24天，25天，26天，27天，小波和妻子除了睡觉就一刻不停地为孩子们带回食物。此时，这些小家伙们一天能吃掉近30只老鼠。28天，宝宝们的面部也开始换毛，他们对身边的一切都充满了好奇，甚至开始渴望外面的世界。29天，宝宝们的羽毛已经逐步完美了，它们总是呆呆地站在门口，懒洋洋地晒着太阳。破壳第30天，小家伙们显得越发成熟与自信。屋外的邻居们时常会热情地打着招呼。第31天了，爸爸妈妈已经不在往巢中送食物了。小波和娜娜会在附近叼着食物，鼓励孩子们出巢。终于，大宝率先勇敢地飞出了巢穴，这让弟弟妹妹们充满了崇拜的目光。当然，这时孩子们依然不会自己捕猎，他只能跟着爸爸妈妈在一旁学习。到了傍晚，依然有3个宝宝留在了巢中。
第32天，小波担心孩子们饿着，还是送回一次食物。当然，这是偷偷瞒着娜娜进行的。可这么点食物哪里够吃呢？饥饿的孩子又勇敢地飞出了一只。到了中午，也有宝宝们飞到巢穴门口休息的，或许是在鼓励这个最小的老五吧。到了下午，老五饿得受不了了，只好小心翼翼地出巢找爸妈要吃的了。就这样，今年阿波罗和雅典娜的孩子几乎全部出巢了，就除了被救助的老六，他将被送往附近的动物园里生活。其余这5只宝宝还有10天左右会跟着学习捕猎，最后才会离开父母外出寻找自己的领地。那么，关于红隼阿波罗和雅典娜今年的记录已经完成。红隼是世界上分布最广的猛禽，在我国各地均有被发现。它们是捕鼠能手，是农牧民伯伯的好帮手，更是我国2级保护动物。让我们一起保护好它们哦。